大家好，我是陈老师，欢迎大家今天参与我们直播。今天老师的神色看起来真的是有点疲劳哦，不好意思，没有展现很好的状态，因为真的很累。我小孩啊，今天看一下会考啊，今天第二天总算考完了哦。这个考试嘛，学生辛苦，家长也没有那么轻松啦。啊，也考完了，真的也是恭喜他，也是辛苦他哦。现在学生的越来越难干了，对不对？以前我们考联考啊，考北联啊，那基本上你是固定的题目、固定的答案。现在考试不是啊，那真的是乱七八糟。我真的觉得现在考试哦，这个无论是中国还是台湾的，我觉得这两个地方这考试真的是很糟糕的一个事情。这是真的是教育人是不是？他和平时间待久了，所有东西出了就答非，真的是荒谬绝伦的一些修改啊。比如说像中国，它的三字经也改掉了，对不对？把那个教不严、师之惰给它修掉了，对不对？我也觉得很瞎。那台湾的那个数学算法也是乱七八糟。我真的觉得这个教育人呢，他为了政绩啊，他在和平的时候啊，根本就乱写一通，不是为了作育英才，而是为了什么呢？而是为了难倒学生，然后这样代表他有做事，他是一个存在的一个事实，对不对？如果都一成不变的变化，他就觉得他没有什么存在的价值，你知道吗？我就觉得乱七八糟的一个事情，真是一堆。还有那另外一件事情啊，就是老师这一周啊是比较忙一点啊，不好意思，因为该更新的东西啊可能比较慢一点啊，真的是太忙了。因为老师最近在写一些系统啊，就是升级我老师的助理。因为老师各位知道啊，各位打电话来，他不会是有学生，不会是有助理来接的，一定是我亲自接的啊，所有事情啊一定是经过老师之手啊，再帮各位去服务的啊，这是我一贯来坚持。那加上来这是省成本，省成本也是很重要的一个事情啦。当然，各位的事情因为都是机密啊，所以我也不放心去请个助理或是学生来做啊。这个我觉得各位的事情啊，还是我亲自做，我比较放心，这是我个人的想法。那现在 AI 时代啊，说老师现在在写一些 AI 的一些新的训练模组跟系统啊，所以说啊，弄得我自己也是焦头烂额，因为我已经很久没有碰这一块了。说重新去跟那个 AI 去学习怎么跟它对话，还有怎么样去组建一个全新的系统。在以后我要工作的时候啊，就由我写出来的一个全新的系统啊，交给他，然后他去帮我做后续的一个处理。啊，其实 AI 是可以做到很多事情的，不要说老师这个传统行业啊，AI 是没有用到的，没有。我告诉你，AI 在我们这个行业还是很需要的，很多流程、很多事情啊是可以简化的，或者是呢你不需要是说人力去麻烦这些事情，那它就可以帮你做一些后面很好的做的模式。那现在一般台面上的 AI 系统啊是没有办法达成我的目标的，因为我做的事情啊是要堆积的，要积累的啊，你没办法是说这些 AI 它今天懂了我要做什么，但是过一阵子他可能忘了，或者他觉得是说他用他自己的想法了哦。那个 AI 在问答的时候，它很容易脏掉。为什么？因为网络上太多讯息了。你问 AI 的时候，他就会看 B、C、D、E、F、G 的看法，然后把你原来的核心思想给他改了，你知道吗？就会变成这个状况。所以说，我必须写一个全新的系统，写一个全新的模组，然后训练它，然后堆积起来，那就变成我独一无二的 AI 的模组，那可以帮各位做出更好的一个事情。好，所以说真的是比较累哈。那再两点比较重要的事情哈，就是我们的补财库法会啊，还没报名的赶快一点啊，因为这个我们一年只有一次啊，一年只有一次。那我们什么时候截止呢？我们在本周二，下周二啊，也就是2天以后，我们就要截止了啊，因为2周后20号嘛，对不对？我们22号办嘛，那就是两个20号就要截止了，因为老师还准备很多用品。那这次事情啊也比较谨慎一点去做啊，毕竟时机越不好啊，办这件事情啊，老师就要越谨慎。那第二件事情是比较重要的事情是什么呢？就是啊，各位一直在催老师要买那个名誉老师的商品啊，就那个玉佩啊，玉佩我身上有带哦，我自己也有带啊，不要说就只要是卖给人哦。名誉系列的东西哦，这个东西小中大3个等级，最大的已经不做了，那中等的也卖完了，现在小块的东西啊，其实老师在这几天我是有去生产的。那现在多做出来20个，所以说在我们礼拜三的时候啊，礼拜三、礼拜四法会完之后，那老师会把它上架，会公告大家可以买，一次只能买1个，因为我只有20个。那是不是老师太拿翘，然后就不卖了呢？就不做了？没有，因为我磕到一半的时候，那个机器坏掉了，我的镭射雕刻机坏掉了，哎，死机了，哎，不工作了，所以说。他已经我没办法继续刻了，你知道吗？你不会叫我拿雕刻刀去刻哦，我这个眼睛老花了，你还叫我去刻那个字啊？没办法，我叫镭射去刻才精准了。那结果它就坏掉了，哎，所以说我没办法生产了，没办法生产，懂吗？不是我不做，是没办法做了。再买台机器可不可以？没钱，没钱了，好不好？那个机器很贵，那几十万台币的东西啊，很贵啊。对不对？啊，那我就没有了啊，20个啊，以后会不会再生产我不知道啊，看我们存到钱，然后呢去刻那个去买，然后再去来去镭射雕刻啊，因为我雕刻那个是有一些要求的，第二个功率，第二个你的精度，很多东西都要去准备的啊，不便宜啦。现在其实有降价，以前买的时候很贵啊，6位数，那现在就很便宜了哈。但是再怎么样。
你很多东西啊，运费成本、维护成本什么加起来啊，我一个才卖多少？我一个卖不到几百块的东西，几百块台币的东西，你要堆积到10万块，你知道我卖多少个吗？光成本就回不来了，好不好？所以说那20个而已哈，多了没有啊？一人只能买一个啊，一张订单一次付款只能买一个啊，不要说我一次买20个捡回来啊，不行啊，一次只能买一个，对不起，那个没办法。但是你有办法重复买，我不管你，但是呢，一次下订单我只让你买一个，让其他有机会嘛，好不好？就这样。那第三就是说呢，我们下一周哦，不一定什么时间啦，老师会开始让大家预先报名我们的元成功以及我们的风水课啊，可以报名，可以缴费了。那预约的系统我现在正在做好了，我就推出来，好吗？那有一件重要的事情就是，我们下个礼拜的直播大灾问将会提前在礼拜六，我们周六的时候，我们就下周六晚上的9点啊，我们就开始做直播。为什么不是礼拜天呢？因为下周日我要去一趟深圳。那我既然要去深圳，那我的直播肯定会 delay 的，我一定会连线不好，就是又要预录。那我又不喜欢预录，你知道吗？预录对我很省事是没错，但是我觉得没有跟各位及时的接触啊，我觉得是有一点点小小遗憾。所以说呢，我就把它提前到一天，礼拜六啊，礼拜六的晚上9点。那我们下周的直播大家会在那个时候。那再下一周呢，我应该也还没回来，所以一定有一次是预录的哈，那个没办法。所以说这件事情跟各位去讲啊，请各位去稍微去注意一下。最重要是法会啊，法会这个东西1年就一次，你后面再说我能不能做，我只能建议找别的公庙去处理了，那我没办法，因为我1年就一次，不是我不懒惰哈，这是帮各位做很多事情啊，我需要各位的客制化，就是说替你这个人争取你要的幸福，而不是说我今天你想做什么我就去做个法会来就糊弄你，没有，我要追求是你个人的幸福，补财库是一件不困难的事情啦，说真的，你说它很困难倒还好，可以嘛？你做习惯都很简单，你们做不起来，因为这个流程的问题。但是呢，我还是希望各位哈，你能够把你现在遇到的困难，我们想办法把它克服，知道为什么会有前因后果跟它的进展，然后我们一次把它解决掉，后面人生路走很顺，这才是我要求的事情，好吗？然后大概就这样哈。那首先我们先来看一下各位今天的直播的问题哦。其实整个世界上最大的问题是什么呢？它现在有一个最大问题就是美国，它现在被降信评了。各位你还记得吗？信评就是它的一个什么目的啊？他们给它美国的债券啊，已经下调一个等级了。那你下调一个等级的事情啊，那就非常大的危险了。因为什么？因为美债啊，它在世界上一直被认为它是一个最稳定的、没有风险的、没有危机的，任何事情都有。你有美债，你就有天下；你有美债，你就等于有钱，一样的一个意思。因为美债它既然是信评最高，它是最无风险的债券，那么它变现什么事情都是 OK，no problem 的，那是 OK 的。但是现在不是这个状况？为什么被降信评之后，代表说它有增加它的风险？那风险是为什么它要去做这件事情呢？当然。不可以讳言的就是说，美国联邦的债务总额已经突破了36兆美元。36兆美元太可怕了36兆美元真的太可怕了。而且按照现在目前的膨胀方式啊，它预计啊，那些信评机构预计啊，在2035年啊，这个债务将会占 GDP 的比重飙升到134%。现在是多少呢？现在是98但是后面你等于是说你快要变得很迅速的去成长你的比例。那么在这个状况之下那你怎么去扛得起你国家的稳定度呢？这是有问题的。所以说你被降评呢是很正常的一个事情，意思就是你负债比过高，这跟我们去贷款是一样的意思。其实目的或是它其他的。并不是针对美国，是说你负债比过高的时候，你剩下可支配的现金就会少。那所以说我们到处借很多信贷的时候，那我们房贷一定不会下来。为什么？因为你没办法还钱嘛，对不对？你每一天的钱都被租出去了，是不是？那很多人呢，像老师以前呢，在20-30年前呢，就听过别人讲啊，你要把你的租金报高一点啊，你的开支报高一点，代表你有能力消费啊。我就觉得是吗？那你剩下没多少钱，别人为什么要借你？你知道吗？这就很奇怪。结果果不其然，他的贷款被打回来。那时候那么好贷的时候，他被打回来，为什么？因为他把自己收入算好了，虚报高的他自己租金很高，还有他自己的车贷什么调高，等于是说呢，你一个月大概38000的薪水，扣一扣，你剩下不到2000块的余额，那谁要借给你钱啊？所以那就很难了。你又不是买房子，你买房子贷款的话，别人还是让你贷，因为以前零元购嘛，以前真的是零元购那个。几年前了，25年前了，台湾的房子是零元购的就是你不用付钱，签个名，银行直接把钱打到你户头，然后你的房子可能值1000万，然后他给你贷给你1200万把你连那个装潢都贷下来了，对不对？那个时候我就没有买房子
所以说那个状况就是那个时候是变成这样，就是有时候啊，你的负债比过高的时候就不行，对不对？那当然这个东西也还考量到，比如说穆迪，他就考虑到过去10年啊，美国债务和利息的支出啊比例高于同等评级的国家，也就是其他的发达国家、政治稳定的国家，他们不应该有这么高的利息跟债务的支出，因为你国家是稳定的，你为什么花这么多钱？你有特别的让你国力增长吗？也没有。所以说你是要看美国它有没有一些很棒的基建。其实这20年来几乎是没有啊，几乎是没有很大的基建，它所有的一些红利啊，都来自于什么？来自于它二战之后那个爆炸黄金时期。那个时候美国有工厂，所以说他们的发展速度很快。有工厂，那你就会有订单，有订单你就会有产出，那有产出，你的整个地方就会开始做有建设。所以各位你要去知道啊，过去的航母啊，那个可是几十架、上百架的航母在二战时期去盖啊，然后去炸啊都有。那是为什么现在就剩下的十几艘呢？就是因为你和平状况之下，你降低你的军工成本，然后增加你的经济成本。那这个状况之下当然就合理。但是美国这个20年来，你就4年不打仗，那你军工成本那么高，但是你的军力的实力却是下降的，因为你没有增加你自己所有的军备的数量跟质量。你就靠了你还是 F-35或之类等等的一些战力啊，就维持在世界的势力存在。那么你花那么多钱，但是你没有做到对应的事情的时候，那么大家就觉得怀疑，那你钱花哪里去？各位懂老师意思吗？中国的债务也是很高，但是不会有人怀疑中国的基建速度吧？这个是很正常，水准好不好，我们见仁见智。它还是有豆腐渣工程，还是有烂尾楼一堆，是不是？但是它有没有做出来让你看到是说，他们是有在做建设的，说他去借这些公债。他们用来建设，有看到建设，有看到成长，那么你就会有收入，这个是很正常一个事情。所以当时啊，各位去记得以前那个郭台铭啊，我们鸿海的创办人郭台铭啊，他给他里面的书啊，有本叫《虎与虎》的这本书啊，各位不知道有没有看过，那20几年前的书了。它里面就有说到一件事情啊，他在那个台湾那个时代啊，其实他不是一个成功的商人，也不是成功的工厂，但是他跟其他的大老板不一样的地方就是，他虽然只是一个中小型的企业，而且他没有什么赚钱，就是还 OK。但是他把赚来的钱拿去做什么呢？拿去升级他的设备。这个其实让我当时看的时候大受震撼。那时候我年轻嘛，20来岁而已。那个时候对我来说大受震撼，就是说，你现在你赚来的钱不是拿去像其他老板一样，我去把孩子送去移民，然后去买一些豪车豪宅，然后呢去显摆赌博。我告诉你，这个人多了去了。20几年前呢，我跟了一些大哥们啊，基本上都没有留存下来的。不是我带赛他们，不是我扫把星，好吗？是他们拿去吃喝嫖赌用掉了，这是真的。当时的长工厂谁不去吃喝嫖赌，你根本就等于你没赚钱，因为你消费不起嘛，所以你不上档次嘛，是不是？那列国之声那个以前好像是封建时期的那些荒唐行为，我告诉你，在台湾、在香港、在中国都有。在美国也都有，世界各地，你成功让你暴发户之后啊，你就把钱看的不是钱，这种人到最后啊，你就什么呢？你就是像烟花一样，蹦一下，你后面什么都没有了。但是郭台铭为什么会成功？就是因为他把赚来的钱少部分去应酬，但大部分去升级他工厂的设备，所以说他后来去上市的时候，他就是因为有那个模具机台让它自动化了之后，那银行就觉得说，我可以让你上市，不然的话他差一票他就没办法上市。但是一上市之后啊，整个台湾的工业就整个大换水了，因为他就是独强。所以后来鸿海为什么这么厉害，到现在他还是有一席之地，原因就在这个地方，这是很正常。就说包含王永庆也是一样，他赚来的钱是做什么呢？做升级台塑七宝，然后呢，他就连他的长庚医院也是一样。各位你不要去看那个台塑家族啊，他们长庚集团的东西，他们是一直不断升级啊，包含的是说他们有正职医疗中心。那其他医院难道都没赚钱吗？有，但是赚来钱哪里去了不知道。但是呢，长庚集团他们把钱拿去升级设备、升级研究中心，是不是？那他就可以成功。其他东西包含哈佛也是一样，他们把进来的经费拿去培育人才，对不对？所以说强者之所以去强，是因为他进行的堆积。各位，这老师最近一直跟各位谈了一个概念啊，以前比较和平的时候没有讲这些事情，但是呢，现在是比较混乱了，我就跟各位一直强调。任何成就来自于堆积，美国的失败来自于他债务的堆积，但是各位的成功，你必须来自于你所有事情，你有没有想每天进步一点点的堆积？堆积到了你就有。泰山成其大，是因为它不折这个细沙，是不是？这个东西是一个大的道理。说不要想着说我们这个事情一下子没关系，那一下子没关系，东放一点，西放一点，东来一点，西来一点，东去滑来一点，反正人嘛，干嘛那么努力，对不对？大家稳定平安就好，我求稳定嘛，我就安和乐利就可以了。那是你安和乐利啊。讲个简单例子是说，我们去海边里面，我挖了一手沙，我想要和平，我就想握这一手沙，其他沙我都不要了。但是呢，海水一来，它无论你握在一起，它都会流掉，因为你没有堆积，你手上的东西就一定会流掉。岁月就像水，你手上有了资源就像沙，你没有堆积，你就是离开。
这个是一个很正常的一个事情。所以美国在这个状况之下，它的负债跟支出已经显然高于其他同品级的国家，而且未来10年的财政赤字可能也不会太好。所以在这个高利率的环境之下，利息支出当然就越来越重，因为它未来的财政赤字可能在 GDP 的6%到9%之间这个是美国目的的评估。说这个状况之下，利息占支出财政的将从2022年的 9.7% 升到2033年这10年区间的 26%， 从 9.7% 到 26%， 那简直是成倍的影响。所以说它的偿债的能力会削弱，因为你一直不断去支出利息，你的本金呢？像这次6月本金它可不可以还？可以还啊，反正都是联准会去扛嘛，到时候再开个会，让个步，然后政治分摊一下，那你什么都有了，对不对？这个东西就会一样可以协定出来，说它会不会倒债？它本来就不会倒债，但是会让美国更加的雪上加霜，因为你债上加债，债台高筑，你要怎么去做呢？再加上它结构性的经济上的矛盾比如说它的2017年特朗普之前做了一个减税跟就业法案他加码这个关税的政策，导致虽然你的逆差的数字好像有点变化，但实际上你本身的经济变成一个死水。你只要有关税壁垒的地方，从来没有一个国家成功的，任何的国家都是一样。你形成的关税壁垒必然就是双输的局面，就是卖给你东西的人不成功，然后你自己也会失败这个是历史上没有人因为关税而达成他自己的经济复苏的状况之下从来是没有的。各位，就算从中国3000年的历史来看没有任何人可以透过闭关锁国而成就的。你开放不一定成功，但是你闭关锁国必然失败。由近而看，就看到什么？就大清朝，你是不是就完蛋了？对不对？因为你闭关锁国嘛，是不是？万国宣战，闭关锁国，你怎么会好呢？那你慈禧的万国宣战跟特朗普的对等关税，是不是差不多是一样的意思？那最后你还不是一样，你得开，那是没办法的一个事情。所以说，在这个状况之下，它的一个减税就业法案未来10年它联邦赤字还会再增加4兆美元的赤字。那么加上你的关税壁垒，让你的整个经济贸易会缩水，那么你后面的状况之下会比较差。比如说2025年第1季度的 GDP 环比就萎缩 0.3%， 这是2022年疫情之后以来最差的表现。不要说2022跟2025差3年这个高低很正常，没有，这不是很正常。因为按照美国是世界的经济的霸主，它世界的独强，它应该经济每一年都是往上的，没有道理是萎缩的地方。那你有萎缩，那当然你一定是有问题。各位懂老师意思吗？在这个地方我们要去看这个各位可能不是很了解，是说为什么我们的经济状况对美国那么大影响。我们等一下会谈到关于它的一个货币的一个问题，这是一个很重要。而我们看它降级之后会不会有直接冲击？当然，它那个现评降级之后，你的债券要去卖，你的利率就得提高，对不对？比如说现在来看，它可能就提高至少5%到1个百分点的利率。那你提高利率才让别人有诱因去买你这个信评比较不好的债券。是不是？因为它已经是有2个 A 了 ，Double A 了，对不对？那在这个状况之下，那我的意愿就是我拿的更多，我利息要更高，而且它的时间不能太长，那么我的风险才会被控制。那你的新债我才会去买，因为旧债它的利率可能低，但是新债利率就高。那我摊利息的话，那我一定有我的保障，就是时间不能太长，年期不能太长。那你利率又高，那很简单，意思就是你的负担会更大。对不对？本来你去借个信贷10%，但是你后来为了还这个信贷，去刷你的信用卡来去还这个信贷，那信用卡的20%，是不是？你拿20%的利率的钱去还10%，那你这个是对还是不对？你说对因为这两边账都不会消那就变成什么？拆东墙补西墙，各位懂老师意思吗？借钱越借越多，越借越糟糕，原因在这里。说各位，你的信用卡一定要当月结清，原因在这里。你永远的拆东墙补西墙，你的动辄越来越大，这是资本游戏。它一开始就设定你一定要让你债台高筑，让你这一辈子都为了他工作还钱而工作。这个是一个资本的一个局，各位你知道吗？你以为你能够很好的理财很多人说老师人不理财，财不理你不是，你再怎么理都是在别人掌握里面，因为你能做到的事情都在别人能够理解的。就像赛马跑多快，你跑不出赛马场。各位懂老师意思吗？你没有去了解整个你自己人生的方向跟规划的时候，你一直想去赚你的名跟利你就跟赛马场的赛马一样你好像都在你掌握，好像你是第一，没有，你只是别人玩的马而已，而且人家还骑在你脖子上你还不能怎么样，是不是？所以说当你眼睛只有看到利益，我挣多少钱，我要干什么的事情的时候，那你人生就开始迷茫这个必然的一个事情。几十年来我没看过有人为了他的成功，然后他后来不迷茫了。越迷茫，那你做错的事越多，越你迷茫的状况在，你一定会走失踏错，那一定会出现问题。好，所以说人这短短几十年的生命你能工作的时间你也不过了30年40年，对不对？你现在剩下几年呢？那你还有多少时间可以去等待跟犯错呢？所以说堆积意思是什么？让自己能够更加有高度，更加看到世界更清楚。
不是你有没有钱才能够了解世界，而是你了解世界之后，钱对你来说的意义就是不一样了，好吧？这个是很重要一个事情。所以在这个状况之下，你美元的信用也会受挫，因为美元基于美债，对不对？各位懂老师意思吗？说现在全球央行外汇中，这储备美元的比例啊，已从2020年的65%到2023年的58%，这已经新低了。而且这个还不能完全怪特朗普，在那个拜登的时期，他就已经降低到58%了。那在这个状况之下，那你的信评又继续降低，就是大家为了不要让你那个美债影响到美元。那你这个东西信用不好，所以说它会开始怎么样？开始加速了去美元化。那很多国家可以去拿欧洲啊或人民币啊，其他的资产来去维护他们自己的金融平安。所以这里面就发现一件事情是，这30年的时间以来，世界都是围绕着美元这个核心来去运作的。所以美元就是世界的中心，经济的中心。各位懂老师意思吗？这是完全没有办法可以否定的事情。那当美元去中心化的时候，就是我没有美元当做一个定锚点，就是说我这个国家已经不需要靠美元来定义我的存在的时候，也就是说我这个人已经不是用你发底薪来可以定义的时候，那这个事情就很难讲。各位懂老师意思吧？这差很多的状况，因为美元去中心化之后，那么每个世界的资产或他们的一个贸易都要用另外一个角度去看它。这个事情为什么很重要呢？这老师刚刚跟各位去讲的，美元去中心化之后啊，它的美元的地位一旦动摇，那么你的商品值多少美元，这是一个问号。各位，很多人去讲是说你要赚汇差，对不对？说很多这个中国大陆的大侄子们啊，至少就比如说甜甜圈啊，或者是讲师他们啊，说为什么好胜什么王什么的这王叫什么王什么王，突然忘记了。对，跑去美国你开卡车做什么事情好像都赚得很好，盆满钵满，对不对？3年住上洗盘子洗3个月，然后这个可以住上大 house， 就是刷盘摔3年就可以把房东给顶下来，你自己当老板。很多事情啊，这是你听是这样听，但是呢，你是因为有汇率差的关系，你才觉得这是合理的。而汇率差这个事情啊，其实本身就是一个资本的一个游戏，你在局里面你出不去。各位，你去了解一件事情你今天在美国，你一个汉堡3美元。你在中国，你可能就需要13块钱，对不对？3721，那你应该是21块美元的汉堡，为什么你只要13块就买得到？一样的东西，你为什么可以用比较低的价格买到？那就是因为它有汇率差的一个问题。而这汇率差，我们说到一个比较不专业的想法来看，是别人定义它有价值，而这里还有他们之间银行之间还有一些经济的考量到它有这个价值。而这个游戏规则从来不是我们去定的，你凭什么一样的东西你有不一样的价格？当然你说你有运输成本啊、场地成本啊、各种人工成本，对，那这不就是汇率的问题？还是回到一个东西叫做汇率的问题。所以说你既然有汇率的问题，代表是说我的资产是由你的钱去定义的。所以说我们台湾我们有多少的 GDP 的美元的 GDP 去换算，大家觉得你是公正的代表说你有这个价值。但如果你说我是用卢布去计算我们有多少价值的时候，别人觉得你没价值，会懂老师意思吗？你不会拿你自己的手机是说我这个值5兆的津巴威币，然后觉得你很了不起。但是你跟他讲你这个值500块美元跟5000块美元，那你是不是觉得不一样？跟你觉得说这个手机有3万块台币跟5000块美元或3000块美元，你感觉是不一样的事情。那就是因为它的货币的价值，而货币的价值是别人赋予它这个价值，而不是它本来就有这个价值。各位懂老师意思吗？所以说我们再去看这个事情的时候，就变成说全世界的资产都是可以用美元买到的状况之下，美元只要负责印这个钞票出来，它就可以买下全世界。所以日本当时为什么广场协议会输？因为日本号称它可以买下7个美国的市值的时候，他们不动产在泡沫经济的时候有这么高市值的时候，它为什么可以一下子被降下来？因为它本来就没有价值7个美国那么大的实力。因为一个日本你没办法做到美国同等的你产出你的农业跟工业的价值，你是靠这些经济的数值，还有股市的数值，还有不动产的估值，然后你一直不断的把它吹高，然后让你好像一个日本你就可以买下7个美国的地产。那这个就是变成是一个荒谬绝伦的一个事情，因为你根本就没有跟他值得去抗衡的一个经济的实力，只是因为当时你被扶植起来，所以说你看起来很嚣张，所以我们就给你比较高的估值等等之类的这个都是一些不专业的方法。我是个算命人嘛，我讲一个比较简单的一个逻辑。说美元到去中心化之后，那么世界的资产就要被重新评估，因为你值不值多少美元不重要了，重要的事情是你有没有这个实际上对另外一个国家或者另外一个他们从你身上的价值里面可以提升他自己的价值，就是说你有没有被利用的价值，那么这才是重点。说即使同样的状况之下，你在美国你赚1万块美元一个月跟你在中国你去赚7万人民币一个月，你的生活可不可以一样的水准？不一样。
因为你在美国每一个月生活$10,000实净收入哦，扣完税好不好？我就说扣完税了哦，这个最合理的状况之下，$10,000的生活你也没有办法过得去跟你在中国你有$70,000月收入的生活品质去对嘎，一定是$70,000的生活，它的生活水准跟素质会高过于你月收入$10,000的生活。这个各位懂老师意思吗？所以说你在这个不对等状况之下，你的货币的估值跟你所有资产的价值，它就并不是一个恒等式。但是当美元有中心化的时候，它世界定锚点之后，我们每一个人都可以被定义成美元的价值。但是未来是不行的，就像你比特币它能够代表什么东西，是大家赋予它，你有几万块美元的价值。但是如果当美元都没有价值了，那么你比特币有什么样的价值呢？所以说像这美元它现在如果大幅的贬值，是不是？那你一颗比特币，你$10,000，但是你还是一万块美元，但是美元贬值了，你是不是价值也就低了？所以它的一个恒等式就开始产生混乱，就世界上会慢慢趋近于是说，你所谓的本币交易跟以物易物的事情，又回到老祖宗的一个模式，它的状况会是比较多的。那么整个世界你的价值重新评估之后，那你本身的能力跟你的一些受经济前置的压力，其实就没有这么大了。因为世界不是以美元去计价了，不是以美元计价，那么请问美债跟美元的被持有的需求度会不会这么高？就不会这么高。那么即使美国印再多钞票，如果没有人愿意要去增加去持有美元的这个钞票，那印再多你也只能去跟我们印的一个津巴威币一样，没有那么夸张了。就它不会有现在那么有的价值，就是你一样的钱，它已经不等于一样的一个事情，哪怕它的币值没有什么太大的转换的话，它还是一样。你能够使用的空间是有限的，所以说当去掉这个所谓的去美元中心化的时候，就等于你从封建时代慢慢进入于共和或是民主时代了。为什么？因为你没有一件事单纯的可以定义，美元就像皇权，当你皇权动摇的时候，你是不是就等于是说其他人可以取代你，它就变成共和制，或者是一个直接民选制，跟政治一样，它其实是一个相辅相成的一个概念。说这个金融市场它的变化，有的说它无论是短期或长期对美国都是不利的都是不利的。所以说穆迪它宣布降级之后美股的期货下降，那10年的美债利率一度飙升到4.475%，10年的而已就短年期的公债它就已经飙升到4.475%了。那么当然它是比之前所预估的状况，早就以前预估上来还要温和，但是实在上来讲，它还是对美国形成的重大压力，因为过去10年前的美国，它的偿债能力跟现在偿债能力是不一样的。现在10年期的4.475%，那你现在如果你的联准会不降息，那么请问一下，你后面要去还这个债的时候，你怎么办呢？你就很糟糕了。所以你现在卖越多债，你只是挖的东墙越多，你的西墙也不会补得太好。所以说，穆迪也警告，美国预算的灵活性将会受到限制。你强制性的支出就是你要还这些公债的利息，将从2024年的73%到2035年的78%。所以说，一样的钱，你没有更多的经济的实力去榨出更多的产值的时候，那么你就钱就是负责就还债。那你的教育基建还有一些关键领域，比如说 AI 或晶片等等的，你是不是就更少可以投入了？你可以威胁台积电去美国，但是你威胁不了别人。比如说威胁不了中国把它的一个电池技术放在你美国不行，为什么？因为你没有这个能力了。所以在这个状况之下，一些评级机构都认为美国现在所谓的白宫的能力也就是政治决策的机器其实基本上你是很难恢复正常的，因为特朗普还有3年嘛，假设他可以活到他的再选一次，那么他还有3年时间，你说他的变数会变得比较多吗？这个不容易，不容易。特朗普即使他在想把美国经济去挽救，但是这个已经是迟暮之年，而且他也已经积重难返。除非再来一次基本上是2战等级的战争，那么世界才可能重新洗牌，那对他才有益处。但是短期之内，你要说10年之内要看到世界大战，这个不容易这事情是比较难的很多人问老师会不会世界大战，我的结果还是一样。推背图里面没有看到世界大战，有的话跟中国也没什么关系，对不对？那未来会不会有大灾难？有，这个60年以内，40到60年，那这个时间可能提早，但是至少不会就是30年目前为止，老师的看法是这样。为什么会有些时间上的一个修正呢？那是因为科技，我发现那推背图里面它跟科技是绑定的，科技进展越快，你推背图进展速度越快；那科技进展越慢，那你推背图的进展速度就越慢。比如说一开始前面几项推背图，它是500年一轮。但是呢，它可能在未来，它在后面的，比如说未来之前的这个推背图里面，它可能100年就2轮，就2项过去了。可是以前可能是50年、100年，可能是500年才过一项。
但现在不一样，你可能就50年就过一项，哦，这个事情就代表是科技越快，人啊这个作死的速度也就越快，哦，这个是一个蛮合理的一个事情的。所以在这个状况之下，你经济的一些停滞性的通膨啊，这个状况要增加，美国它自己的失业率大概也是会攀升。任何人是跟老师说啊，美国其实失业率是很好的，大家都有工作做，那是因为他不一个人不兼2、3份工作，他活不下去。所以是说，你看了失业率的问题啊，你不能过去的非农就业指数或是传统的失业率去看，你要看平均每一个美国人他们必须要打多少份工，你才能够去维持。啊，有人会说啊，我住加州，我住德州，我们这边一份工作我们都可以过得很好。那你不能拿个案当成通例哦，各位，我们看世界局势一定是这样，你不能拿个案当通例。比如说还讲好了吧，哦，比如说像那个台湾哦，有人去干诈骗集团，你全台湾都诈骗人吗？不是嘛，对不对？中国有没有烂尾楼？多了去了100万栋烂尾楼，但是你要看它的基数是多少啊，是不是？想到这个，我就想到一件很有趣的事情。这个年初的时候，我不是去沈阳去上课嘛？我住的房子，房东他的房子给我住的那间屋子啊，就是那个什么烂尾楼的，好，那个烂尾楼的恒大集团的恒大建设的，但是他后来交屋了，谁交屋的？中国政府介入，然后强制那个烂尾楼啊把它盖完。盖完之后呢，没多久我就去住了，所以我住的算是新房子。虽然它是3年前的房子，但是呢，前2年是烂尾楼，最后1年盖成功了。这个状况是有，但是我们不能把个案当成通例，就是办个中国有去协助某一些烂尾楼重建，不代表所有烂尾楼的问题都解决。是不是烂尾楼问题还是存在的？那个没办法去解决的事情，所以个人当同理这是不行的。那美国也是一样，你不能够说你个人的环境、那个圈子很好，那是因为你本来就在这个中产以上的状况，6万到20万美元都是中产，你6万跟20万美元的生活能一样吗？那不能一样的。那所以说你都看了很正常的，很多都岁月静好，觉得啊，因为我网络上讲都不是真的，美国其实是个很好的国家，是我相信很好的国家，至少你生活那个区域很好。而是问题是你有钱，你去哪里都可以生活得很好。所以说你要移民美国可不可以？我双手赞成，你带200万美元过去，你生活都可以很好。200万美元够了，现在可能300万，200万美元至少要了，好，那你生活也可以很好。5年之内你不用担心吃饭的问题，是不是？那也很可以岁月静好，那没有问题，每天就 barbecue 就可以了，对不对？自己烤个 barbecue， 然后烤个面包，享受一下你的美式生活，那是 OK 的，没有问题。但是真的多少人带200万美元过去？没有啊，贪官污吏过去了，那个破产商人过去了，但是你百姓过去你有用吗？不一样啊，你本身就没有这个产值，你本身就没办法有别人那么利用的空间。如果你本身就有可以被别人利用的空间，你在哪里都混得很好。那问题是你没有啊，你就想的是说我有汇率差，所以说我只会 A 这个技能，我只会算命。那我在美国收的算命钱会比较高，会呀、但是如果我本身就对别人没有什么帮助啊，就是只是过场，那我也赚不到什么钱啊，因为我不符合他们所需求，也是一样的意思啊。所以你自己什么等级的人，你在什么地方赚到的钱，你就只能在那个地方生活。资本游戏的设计就是让你挣多少花多少，让你分逼不胜啊。这个我去看人家直播用的用词，其实资本游戏都是这样，他让80%的百姓赚多少花多少，分逼不胜，还得负债。你不负债，你怎么当牛马？牛马为什么要替你工作？一些养马拉马车的跟替牛为什么要替你工作？因为替你工作有饭吃，不会被别人杀掉，对不对？他获得了安全，获得了饮食，然后他为你耕作，是不是？那你要不要感激他是一回事，但是他必须符合他自己的水准。赛马场里面赛马也是一样，你必须跑出名次来，不然你就被炖了，是不是？意思是一样。所以你自己利用空间在哪里，你就只能在那个圈子去做。你没有堆砌让自己变得更高，你就是那个圈子的人。说那个在那个罗伯特川奇里面就讲个穷爸爸跟富爸爸，他的逻辑是一样的。你怎么样跳出这个老鼠游戏？原因就在于你有没有多在一步要去看出来这个游戏的规则规律。那你看清楚了，你跳出去了，那你就可以往上一个老鼠游戏去走。人世间就是一个维度一个维度慢慢成长，无论是你社会地位，无论是你的修行，你要从人界往上走啊，或到仙界，或到佛界。都是一样的，你需要往上走，但是你不符合，你就往下堕落。你本来从一个小康之家变成赤贫之家，因为你可能黄赌毒你都沾，黄就算了，黄当然没什么大事，但是赌跟赌你一定会完蛋，是不是？所以这个就是一个模式。所以这个性皮降低之后啊，它其实是在于它长期的堆叠起来的债务啊，它债务的驱动型经济模式跟政治化治理的失败啊，这2件事情合在一起，导致它会产生的整个状况的延伸。所以各位你要去了解哈，这个事情不是只有眼睛看到的事情，然后是某一件政策产生的，这是他们堆叠起来的问题。现在的债不是都是特朗普去借来的，也不是都是拜登借来的，每一个总统他都有借债，每一个时段他们都必须借债。借的状况之下，他们没有想要还。懂老师意思吗？每一任总统他们在借钱的时候没有想要还，像中国现在很多那些高负债城市也是一样，
这一任书记跟下任书记都是去借钱，对不对？借了钱你没打算还啊，因为我卸任就没有我的事了，我为什么要还？我没有想要还啊，因为我负责借，我没有想要还啊，还的是你们的事情，后面人借的事情，你谁要借我位置你就得去还啊。我借钱拿别人还的事情岂不妙哉？所以说和平状况之下，你就一定有很多贪官污吏就在这里，就像和平之下那个教育界乱七八糟也是一样，对不对？反正做什么事情，我小孩都毕业了，我要怎么搞我的事情，对不对？玩死你们，对不对？都没有什么问题的，好不好？那好，我们看看各位有什么问题哦。王伟和甜甜圈哦，还有什么？台区老板商号中资总裁如果要并购条件来谈，那个不太知道。我有看到好像嗝屁了。白沙屯马祖的签跟避开部分人群有什么样的洞见？这其实也没有什么状况啦，就是神明嘛，不喜欢参与政治，政治是你们人类的事情，你们的自己的游戏，其实神明不去沾这个锅了。你去问什么神跟政治的事情啊？我告诉你，很明白一个事情啦，就是呢，你无论如何去问什么事情，你一直去坚持你自己的立场，神明都跟你讲说，对，你对，你说的对，对数，神明都变对数，反正你说什么都对，反正你也不会改，我改了干嘛呢？对不对？你问我的事情，我说不行了，你还是坚持，那坚持你就对了，你只要坚持你是对的，成果你自己负担，因为你认为你是对的，你也希望我跟你讲对，那我跟你讲对，那你后果是你自己承担，又不是我承担，谁也不会替你承担这些事情啊，是不是？不会说我今天去赌博买彩票，我所有数字都问一遍，这个会不会中，那个会不会中，那个会不会中，然后呢，我凑齐6个数字，然后我去签彩票会不会中？不会嘛，是不是？一定不会中的，那不用去试都知道不会去中。为什么？因为那是你的选择，不是神的选择，你只是需要神来帮你做选择，那这本身就是一个很有意思的事情。你自己没有心里没有这打算，为什么不听你选择呢？就你找老师问事也是一样，你什么都不想做，就敲我告诉你，你能做什么？那我怎么帮你啊？我就不接案就好了，这就变成我的选择了，对不对？所以说这个事情呢，其实就是人不要把自己的成见放在神明身上，因为人的成见像一座大山，那个我还没看过，好吗？经济制度再高也不足军事实力，但是问题是你俄罗斯的军事实力很高，但它经济不咋地，说它不是绝对的一个事情，好吗？人力成本也是不一样，人力成本跟它的汇率是有关系，说它根本就是一场骗局，资本市场就是一个骗局，只是为了来奴役我们这些死老百姓啊，这蛮正常的一个事情。美元短期会不会崩溃？当然不会啊！每一个人手上这么多美元，他怎么让美元崩溃呢？但是让你慢慢的凋零是一定会的这是必然一个事情。大家世界各国这些央行、这些政治领袖啊，都不是省油的灯，他们自己都知道说怎么样去让自己受到最少的伤害，好吗？除了台湾这种自杀型的之外，我也不知道该怎么讲了。现在蓝星唯一一个超级强国，美国现在是蓝星超级唯一强国，区域性霸主，没有到这个状况这个可能就是任何状况真的唯一强国，美国也不是，那中国也不是，然后现在没有唯一的强国，因为你把这个唯一的定义跟2战之后的定义现在是完全不一样，是差很多的一个状况。然后美国既不是独强，中国也绝对不是独强不要说我一定说中国独强，没有，中国也不是，它的后继无力的状况是比较高的，它打先锋战它可以赢，但是呢，长期来讲中国是赢不了太多的层面的，好吗？美国印度化是什么呢？他们的飞机也被打下来了吗？也没有了，好不好？好，那我们继续下去哈。所以说这个我要尽量讲快一点因为老师准备东西是比较多一点，虽然我很累，但是我觉得我每一个礼拜还是要尽量为各位提供一下我所能够知道的事情不一定是对的，但是呢，各位可以增加思考，好吗？毕竟我是个算命的嘛，我是个法师，对不对？我不是什么经济分析师这个我知道，我自知之明，好吗？所以在我们刚才等关税当然第一个当然就是说，中美达成一个共同协议，我们降低了部分关税。那这件事情其实就是一个缓兵之计，它会不会至此而结束？不会就像老师之前在上礼拜初讲过了，百足之虫，死而不僵。你瘦死的骆驼比马大，它的经济实力就摆在那里。我不会是最能够影响全世界的，我的美元也不能定义全世界，但是我可以影响暂时的局面。所以是说，它现在对着关税开始做撤销状况之下。很多事情产生了变化，无论是中方或是美方都是一样，它会造成的时候，他们自己产生一些产业性变化，但是这些产业性变化都只是暂时的结构。各位，你们去预测到一件事情是什么呢？我们在4月预测5月的流月运势的时候，老师我记得了，我很久我没有去翻了，我记得我有讲过所有5月性的事情，无论是停火或者是任何协议，都是暂时性的。各位们还记得老师的流月总论里面有讲过，6月份我已经录好了我还没录好，但我写完了我不会开天窗，我先跟你讲，我不会开天窗，我不会拖到最后一天。我现在确定的，我已经写好了。
所以这个状况之下，我就说5月状况之下，无论军事或政治啊，都会有一个临时性的条约啊，好像我们偃兵息鼓，但是这个事情只是假象，后面战火还是会再开的，因为美国不可能就这么样认输，中国也不会觉得是说我在止步不前，我就可以享受到红利啊，也都是不会有的。而在这个状况之下，他们中美两边的一些国际性的包裹关税会下降，比如说美国将中国小额包裹的税率啊，从最高120%还降到54%，好像降了一半以上。但是呢，它也取消原定6月1号从这个量税从每件100块美元最起跳到后就变成是什么？它价值到200美元以上才会去看。这个东西啊，其实只是什么？只是小包裹之间的贸易会比较快。为什么呢？各位知道，它小包裹为什么要去降税，跟他们的起税标准要降低呢？像起税标准调高，原因就是在于是说，像 Timo 那些的或者亚马逊之类的这些公司，它已经把它的关税成本。额外的关税成本转嫁给消费者，那这个东西是最直接的。为什么？因为你们调高了，那我就知道说我付的钱，我付的税居然比我的商品价值还要高。那么现在我付的税已经跟我价值甚至比我的商品价格还要低的时候，那么我是不是感觉到这个政府有做事？那他的一个民德就会高。说果不其然，他现在民德是提高的，因为消费者，而且是百姓啊，底层的百姓啊，我们的反应是很直接的，就是谁让我觉得好，我就说你好。你让我觉得不好，你做的再好，我也说你不好。比如台湾吧，那个10大经济建设，这个经济建设，对不对？但很多人说高速公路根本是给有钱人开的，是不是？才几十年过去啊，对，盖好不过10年以内啊，大家都对这改观了。为什么？因为大家说不好的东西，它最后还是好，是不是？包含那个什么五羊高速公路啊，叫做18标，对，现在知道18标这个名字的人很少了。20年前没有人叫五羊高速快速道路，都叫它18标。为什么？因为一条的高架道路啊，换了18个标案，重新做标，然后呢，卸任了5个经济部长，对不对？所以说，在这个状况之下，有些事情啊，你不能说同时去看，百姓只看到很直观的事情，那川普就知道我怎么样给你做直观，我把它拉高高了再降低，那你是不是觉得朝三暮四跟朝四暮三不一样？对不对？感觉好像我变多了，但实际上一点也没有，支出的还是比较多。所以这个东西状况之下，美国的订单变增加，比如说5月14日开始啊，那个中国外贸企业就迎来了很多的订单，比如说无论是义乌啊，或是江苏啊这些地方，还有跨境电商啊，整个业绩是大大的起升。为什么？因为美方的商人就觉得，我也不知道我们家的老板要讲什么，我们家的家长有点疯癫，所以说呢，你能够出货赶快出货，趁他还没有改变之前啊，你赶快进口美国。但是这个进口时间需要一点传奇，那你没有一个月一个半月啊，你也到不了美国啊。那么在这个状况之下，很多事情有产生了变数，但至少你要先出来，那后面的事情我们再说嘛，争取看看。但是美国它自己所需要用到的商品啊，其实一定会有一段的空窗期，但是补起来之前还是有，就是他尽快的让这个空窗变低。所以说川普有没有做事，他也有想办法去做事，只是怎么做都不尽人意。为什么？因为他年纪大了，年纪大的状况之下，很多事情他冲动，你知道吗？老人跟小孩都容易冲动。你知道吗？因为就觉得我直觉式的事情，我就觉得不能忍，是能忍，孰不能忍，我就冲动了。比如说什么？比如说刘备他已经有能力可以让北伐，然后把那个曹魏消灭掉了。他当时已经有这个能力，是说他去光复汉室了，这确实有这个能力了。连曹魏都决定要迁都去避开刘备的锋芒，他只要没有去替关二爷报仇，基本上没有夷陵之战的问题，他直接可以通过诸葛亮还有一些名将还没死的，就一股荡平曹魏。那么你汉室这3度复兴，基本上是板上钉钉，没有什么变化的。那就是夷陵之战导致于说蜀汉的元气尽失，你没有20-30年回不来。问题是老将跟志士跟能臣20年里面没有了，用完了，对不对？那你后面刘禅他增加了30年的时间，他也没办法去北伐了，因为你精锐已经丧失了，你能够守得住就已经是天高万幸了。也感谢司马家，对不对？他拖垮了曹魏，不然的话，基本上曹魏如果他们专心为曹魏去复苏的话，那么基本蜀汉也是完蛋的，很快的时间。所以老人家就会冲动，刘备就冲动了，是不是？他就太冲动，冲到后面没有办法。刘邦也不冲动，刘邦也有冲动。刘邦战胜项羽之后，他要去讨伐谁？讨伐匈奴。结果呢，他34万人输给匈奴36万人，那他就大败了。以后变成汉朝有和亲政策，为什么？打不赢别人你才和亲嘛。他以为打赢项羽还天下无敌了，对不对？很多事情啊，人的一些劣根性啊，不分人种，因为历史总会显示人类最愚蠢的那一面。所以学历史是很大的好处的，多看书，多学历史，多去看一些无论是正史或是野史，野史很有趣啊，因为野到不能再野。比如说呢，关羽卖绿豆，然后呢，那个绿豆是张辽他跟张辽进货的，等等之类的，这个超野的野史，野到这个胡说八道的野史。那在这个状况之下，你就只可以知道说很多事情啊，堆积起来对你来说人生会有差。
但是呢，年纪大的状况之下，你就容易冲动，一冲动很多事情就变得不行。所以在这个状况之下，那他未来美国是不是能够在这个关税战就对中国熄火呢？是不可能的事情，他一定有其他方法去让中国去难看，这是必然要做的一个平衡之术，很重要的一个状况。而在这个90天的谈判窗口会不会是说完全的达到一个平衡的效果呢？蛮难的啊，这不容易的，因为关税是川普个人认为他自己的核心思想，有这个核心思想就是很简单一个模式，就是什么呢？川普他要做的事情就是过路费。各位，关税这个东西它本来就是过路费，川普他认为事情是我只要卖门票，我就可以发财，清楚了没有？各位有没有很简单一个逻辑？川普他要做的就是过路费，就是要卖你门票。你做任何交易，我都有门票啊！你逛我川普大楼还是做什么事情，你都要买门票。那你要有门票，那么所以说你所有一切的进来，任何事情都跟我有关系，那我就能够挣钱，就懂老师意思吗？所以说川普现在想做的事情是增加门票，然后还要收你过路费。那这件事情可以让他觉得是说可以快速的让他回本。那这个基本上在经济比较不好的时候啊，你这个过路费啊就可以抵消你自己本身支出的困难，这个是有的，但是不能用在这个贸易上面了，这个是完全两码子事情。川普的思维还用在他自己生意的那个很直白的想法，好像我就收了过路费，我就跟你说扣了一些服务费啊，比如说5%的服务费或小费的这些机制，然后呢，这个就可以解决这些问题。因为美国他们消费都有小费机制嘛，尤其是餐厅都有小费机制，是不是？小费是服务员的主要收入来源嘛，所以他就觉得小费这个事情，每一个人都多给我钱，每个人付出额外的成本，我就发财了。对不对？这想法对不对？不对，然后那是不行的，国家不行，但是呢，是小生意可以，但是大生意不行。就像我们讲很简单一个例子来看，中国的很多的景点啊，比如说杭州吧，西湖。因为你知道西湖啊，可能很多台湾朋友不知道啊，年轻人不知道，西湖以前进去是要收费的，你去逛西湖景区你是要收费的，对不对？你不要说好像是5块钱还是10块钱人民币，你进到西湖里面就是要收费。现在要不要收费？不用，欢迎你进去，欢迎光临，是不是？但是当欢迎光临进去之后啊，他没有收费之后，他的收入反而跌增了。为什么？大家进去没有这个成本，所以说我在里面消费的意愿就提高。但是里面的西湖醋鱼实在是吃一次你不要吃第二次的意思，对不对？真的不要去试什么楼外楼天外天的，你就不要去试它的西湖醋鱼。我拜托各位了，不要去做，只是说没吃过你就试看看。Oh my god！ 不要去试。不要去试西湖醋鱼，好不好？我大声疾呼，我告诉你，这是血淋淋的案例。你家吃了西湖醋鱼，你真的就是宁愿跳到西湖里面还比较快一点哦，不要去吃，连西湖的蟑螂可能都不去吃西湖醋鱼了，好吧？有些事情真的是很可怕。好像在这个状况之下，你要让别人进来消费哦，那你就必须要取消这个门票。说过去在大战之后啊，无论是任何的国家，他们实行最好的策略是什么？轻徭薄赋。轻徭薄赋的状况之下，就是你要尽的义务变少了，但是呢，你的名利提升了，那么国家复兴就会快。任何的中心之计啊，一定都是轻徭薄赋。但是美国现在反其道而行，我是加税啊，然后呢减低你的福利，没有什么义务嘛，对吧？你减低你的福利，所以说我不断的加税，然后外面也收税，里面也收税，那你们钱都给我，那我是不是就好了呢？做生意你可以这样讲，但是治国绝对是不行。所以现在这个状况啊，已经违反了让与民休息，让那个整个国家民力恢复，然后继续的奋斗的状况，没有办法。说你说美国要中心有没有能力，困难啊，不可能，除非下一任总统他实行的就是大开放政策，那你就是改革开放，就这么简单，走中国改革开放的路线，那么就会来。中国为什么会强呢？所以他改革开放，我开放大家来投资，对不对？还有在早期你跟进中国投资，你是必须一半本地一半外资，而且本地的资本51%，但后来他让你全部独资之后。那你是不是你投资的速度变更加了？投资速度增加了，那么你以为是他的赚走中国钱吗？也没有，他增加中国的一些劳工的知识力跟你的经验力，还有就是说你钱你出去也没那么容易，你独资的你出钱外汇管制还是有啊，那你钱要汇出去不容易啊，是不是？那钱呢还是留在中国，真的他们汇钱都是汇不出来的，没办法。而在这个模式之下，你反其道而行对你来说是一个杀伤力。最后，在这个模式啊，其实美国未来没有什么太好的一个增长空间，就是在于他们的模式是一个有问题的。而这个状况之下，我们继续下去我要尽快把它讲一讲而这种状况之下，我们就要到台湾比如川普他自己有讲过一件事情，在中美贸易谈判之后啊，他就认为啊这个现在目前跟中国谈的方法，跟台湾之间的关系啊，就会怎么样呢？对统一与和平非常有利啊，统一跟和平在那边出现了。所以说啊，现在很多人说啊，这个川普是在于合同，要是把台湾当祭旗啊。这个东西啊，其实很多人说这个川普的即兴发挥是老头子讲话不清楚啊，但是
各位你要去知道一件事情，川普他的想法一切都是他要以自己的利益为导算啊，自己利益导算。他认为台湾已经没有什么油水可以榨了，他就可以把台湾拿去交易给别人。就像一间公司你破产了，你可以部门的卖给别人，各位懂老师意思吗？你在美国很多并购案了，像我老师以前学那个国际法的时候也是一样，还有海商法或者美国的一些法律的案例也是一样。好，老师我是算命的，但是我是念法学的，好吧？律师没考上，对不对？考上当上法师。结果也是一样，然后美国的东西它破产之后，或是他们在并购之后，它是把部门分散出去，有价值的部门分散出去，没有价值的就把它怎么样呢？把它降低成本，然后裁员减薪。好，这个状况是正常的。那台湾而言也是一样，他在考量台湾只有一件事情就是什么呢？你长期利益对我来说有没有？如果你没有长期利益，那么请问一下你对我有什么帮助？那我现在在我没办法状况之下，我就把你破产清算。说这个状况，川普一定是有的，因为他本身就是专门破产的专家，他这辈子至少破产6次，大型的破产至少6次哦。他才几岁啊，对不对？70年之内破产6次啊，是不是？那他不是平均去算，但是有时候破产很多状况。那小的更不用讲，小公司破产，他间接投资的公司破产，那这真的是非常常见。所以很多人台湾人吹嘘说啊，这个经营奇才没有哦。这川普对做生意来讲哦，他很会做生意是没有错。但是你说他奇才啊，那是一个问号的空间。他这运气啊，谈下几次不错的地产投资，而问题是他在那个时代，他做地产的你很少也没有成功的了。说真的，实际上也是这样。所以在这个状况之下，在台湾来讲，这风险当然是比较高了。所以说现在台湾整个过2天了，我们就520了嘛。那我们的可能的总统，伟大的总统党的领导人，民族的救星，然后民主之子，台湾之子啊，他可能就没办法讲太激进的话，因为他现在似乎美国没有给他很好的 background， 让他是说你可以做你想做的事情，你只要让中国难看，什么都可以。但现在没办法，因为中国只要心情不好啊，那这个90天之内的变化就变得非常多。所以我们可以预期的就是，本来乌俄里可能会有一些比较激烈的措辞，但是呢，现在看起来啊是比较不容易。但是我们的伟大领导人，党的领导人，民族的救星，民主的英雄，他会不会就此听话了？我觉得也不尽然。所以说这里面呢，我觉得你还是会藏了一些笑里藏刀的说辞啊。毕竟我们的伟大的领导人啊，民主的救星，民主的英雄啊，他没有这么容易听别人的话，他的个性就是这个样子。但是呢，我们只能说啊。他现在时运不好啊，说做一些比较激进的事，大家也不需要去理解了，好吗？这个是一个很正常的事情。说在这个模式之下，我们要看到另外一个跟台湾最有关系的事情是什么呢？除了是说我们被川普出卖了啊，就可能让我们当筹码去卖给中国之外，最重要的事情是呢，我们台湾的核电啊，基本上已经停转了啊。比如说我们的核3厂2号机啊，已经开始停转了，等于说我们迈入无核家园。我们标题有写到无核家园状况之下，我们台湾没有核电。没有核电状况之下，我们就必须去做一些绿能。绿能是谁呢？我不说，那一定跟党的领导人、伟大的国家领袖没有关系。但是某报啊，什么东西都是一样。我们花1块钱可以发到的电，我们现在花7块钱可以取得，甚至你要花3到4块钱取得。哪怕我只要是本来1块多的钱，我现在2块多也可以发，但是我必须去烧油、烧天然气才能得到的状况之下，那么2件事情会发生。第一件事情是我们用电成本一定会提升，第二个是我们供电的水准一定跟不上，因为核电它就是比较稳定，世界上最安全的电就是核电。但是有些人把它操纵它不安全，你说啊，切尔诺贝利啊、车诺比啊，或者是这个福岛核电啊，是不是证明它不安全？不行这样讲，因为你不能够拿个案当成通例。全世界有多少核电厂？有三个爆炸，4个完蛋，你也不是大多数，对不对？你不说啊，那个一出事就是全部毁灭的事情。日本2颗原子弹炸来炸去不好看，但是它有没有恢复？也恢复，是不是？难道现在没有广岛人吗？对不对？都有。是不是没有长期人吗？都有，所以说你不能拿个案当成同理。如果你把个案当同理，认定它就是这个样子的话，那你的智慧还没有到，就这么简单一件事情。因为你还在看众生是众生，你看1就是1，看2就是2。真正要往上去看的时候，佛说众生者实非众生，而名众生。就是当你看到事情不是只有眼前的事情的时候，你是宏观去往去看的时候，那么你才能够看到很多事情的变化。而核电就是这个状况。而我们没有核电，我们夏天的供电一定会出现问题，因为核电它本来就是对我们来说是影响很大的，我们就没办法没有核电，我们就没办法稳定的供电。那么这个状况就造成什么呢？核电成本我们先来看，是它的成本是1.87元新台币。对不对？那么再生能源它的成本高达5.81新台币，燃气发电是3块钱台币，这个是国际上的公认估值，不是我说的。那么你现在停核电，等于说我们不去发1.87元的台币的电，我们至少要发3块钱的电，而这甚至是更高比例到5块钱到6块钱的电的时候，那么请问一下，我们每一年要增加多少成本呢？答案就是国际的公认不是我说的。
国际公认就是我们每一年要增加466亿新台币的发电量，466亿啊，这个钱真好赚了，给谁啊？给燃气，给绿电啊，懂老师意思吗？这有人可以拿钱，只要有估值出来，就一定有人收这个钱，对不对？我有标价，我就有办法收到这个钱。我有这个预算，我一定有人收这个钱。这466亿增加出来的钱，一定有人去取得。你比如说我成本烧掉就没有了，没有嘞。你烧掉，你谁给你去买谁的气，买谁的煤？那是不是钱？有没有利润？一定有利润，对不对？设备要不要更新啊？那些有没有采买？这个所有东西啊，就都手上都每个人手上都会有油水的，没有油水，无利也不起早。那谁会去做呢？没有人会去做这个事情。而且我们民生用电啊，一年可能会增加大概7500块啊，这是预估值，国际的预估值，那不是我的预估值，好吧？我不知道，我什么都不知道，我就是个算命算八字、算紫微斗数、看风水的，我不懂，我拿公正的数据来看而已。其实这个事情我算不出来，好吧？我现在讲清楚，我这个愚蠢的啊，这个就是见风是风的人啊，我没有那些宏观立场，我说别人说什么我就说什么。所以在这个状况之下，我们要看到第二件事情，台积电这些高科技，你要怎么样去供应他们的高能发展？很多说黄仁勋来就是让整个 AI 产业在台湾发展。那么请问一下，我讲一个很简单的数字了，我们依照目前的模式来看，到2030年为止，台积电用电量将会估计到全台湾用电量的1/4。光一个台积电就用到台湾是25%的电了。那你黄仁勋你要这边建 AI 场地 ，AI 是什么？AI 就很简单嘛，你现在所有的挖矿，你跟黄仁勋有关系，因为它 GPU 嘛，对不对？要不要电？要电啊！挖矿的成本在电呢，你以为在设备啊？没有在电呢，对不对？你没有电你怎么做呢？电成本提高了，那我凭什么做 AI 啊？哇靠，你 AI 你一个人用多少电啊？是不是？你问 ChatGPT 几句话，你烤熟一只鸡，各位这个野史，这个谣言，对不对？问题是它实在还要用电，好，那你现在 AI 用那么多了，那请问你电谁付？你付我付啊？是不是你没有这个能力去扛这个 AI？ 你告诉我，这是黄仁勋在台湾发展，你怎么发展？你他妈没电，没电你怎么发展？你没有电你怎么发展？说美国说他现在愿意支持台湾去一些核燃料，问题是466亿赚不到，就只有核电赚到，核电是个公账，你公账你赚不到了，你要给私账你才能够赚得到啊，很明白的事情嘛，对不对？公账就是国家的长出来的，但是我460亿给别人，别人怎么花那是他的事情，我不用受到监督，因为我去买你的电，你报价多少我给你买。那这个事情就是交易我不需要收到公证了，对不对？你这个状况怎么去做？466亿，甚至是更高的钱，谁去负担？我们负担，那谁赚走了？不是国家赚走了，那是那些单位赚走了，什么某报啊、某云之类的，他们赚走了，对不对？那怎么办呢？台中人肺不是肺吗？台中人命不是命吗？对不对？所以我们在这个状况之下，我们就不能去看这些事情，只有这样子模式。台湾你未来发展其实会蛮糟糕的一个事情，好吗？不要去想是说我们台湾还有办法发展空间，就光你没有核电这件事情，台湾经济必然是解体，因为你没有办法发展高科技，我们台湾只剩下高科技，你工业输大陆，服务你说日本，观光你没什么产值，开玩笑，你连旅馆里面你连备品都没有，我来台湾旅行，然后我现在去买个牙刷牙膏，我他妈还得付钱，我心情一定不爽嘛，对不对？那中国有没有提供备品？也没有，但是你跟柜台要他会给你，也没给你收钱。台湾是你都得去跟他付钱买那些牙刷牙膏，那我出来旅行了，你还给我牙刷牙膏，然后价格还比别人贵，那为什么我在你这边旅行？是不是啊？关于你旅馆经营不容易啊，我也知道不容易啊。问题是政策就是这样的事情的时候，你还要其他你能够赚钱吗？那你不能赚钱，那也没办法的事情啊。我也知道你难啊，餐厅不容易，旅馆业也不容易啊。我不是说你恶意赚钱，但是这个环境就是这样啊。恶性循环之下，你一定没有这个钱可以赚，所以你没有观光的产值，你没有观光能力，你也没有不动产能力。你也没有那些出生率，你什么的红利都没有，你在高科技，但是要高科技你没电，你难道把全台湾中央山脉都盖了光伏塔吗？可以这样干吗？真的能够这样干吗？不能嘛，本来就不能的事情，你怎么干呢？所以说我真的只能是说，能的话尽量往外走吧。这老师老了走不了了，对不对？也没钱也走不了了。各位能的话，尽量在外面找出路啊！我说真的，那个不然的话，我觉得真的你很难去搞这些事情，好吗？好，剩下几分钟的时间，我尽量把它讲完了。所以说，我们看到现在整个国际局势也变一变。中美台湾之后啊，我们觉得是说，哎，包含了以巴战争啊，那个什么印巴战争啊，然后你是不是整个环境就变得是说美国变弱势，然后大家开始去围剿美国？不会有的，各位，为什么？因为这个世界上永远讲的是一个权衡之术。好，你西瓜靠一个大边，对你任何国家来讲都没有优势。就包括我们看到这个卡达。
卡达跟那个川普啊眉来眼去的，而且跟他送了一间有爱的飞机，还有什么？还有他刚刚买了很多的波音的飞机。问题是卡达人那么少，对不对？几百万人，你买那么多的波音飞机干嘛呢？你是买来怎么样？当做每一家一人一户就一人一架飞机吗？很多人就是讲这个事情，当然也不是哦，因为卡达它是花了2435亿美元啊，买了210架波音客机，而且你后面还有个弹书，它同时也签订了美国的 MQ-90无人机的协议，所以是说他买波音，那是因为他也可以去怎么样等比例的去购买他所谓的无人机的军事实力，因为你现在军事实力没有无人机，那你打了怎么都是消耗战。有无人机我只损钱，你没有无人机，你的人命都没有了，对不对？你人也没有，物也没有，都没有的状况之下，所以说就没有了。所以他买了波音机之外，他也要买了这些所谓的无人机，而且他也可以换取美国继续驻守他们的乌代尔空军基地，因为那个基地啊承担美国中东地区60%的空洞行动指挥。那现在整个环境批变了，那这个对整个穆斯林国家来讲并不是很正面的。这个时候，如果美国继续在这边当挡箭牌，那也没什么不好。现在你要买中国东西，你要训练吧，你交易要时间吧。你就算买了1000架的歼10，你交机的时间你没等，你等了2-3年吧。那这个是不是有国防空洞？所以在这个状况之下，最好的方法就跟美国继续靠拢。美国也需要别人挺他，所以说我只要花钱，你就可以买到军备，这个事情很好。而且呢，我花钱让你们去在这边帮我锁门口，我请个高级的保安，有什么不好？当然也是好。所以说，各位你在世界上要看到的不是只有仇恨，仇恨那个是我们台湾特色，但是实际上我们看任何事情都有权术，就是我找一个平衡的一个手腕。你不好，我捧你，对不对？你好，我就靠你；那你不好的时候，我要捧你。捧你的时候，你以后就要得回报。那现在卡达跟中东国家他们要的就是这个捧你。烧冷灶，然后烧热灶大家都会，对不对？锦上添花都很容易，但是我现在烧冷灶。我把你这个东西把你捧起来，让你回去有面子，因为我订了那么多波音的飞机，它带动的就是美国15万的工作机会。那是不是川普就可以说我让美国再次伟大？因为呢，那个人傻钱多的骆驼先生，他给我买了214架波音，还有我们的无人机，是不是？我谈成一个大生意 ，I have a big deals， 对不对？我做好很好的生意，百姓不知道，但是呢，他觉得你也真的有做事，但当然是有他的差别。所以在这个状况之下，我们也要去看他波音买的这么多啊，你要考虑到这个卡达哈地区的地方。因为中东地区啊，它占了欧亚非3大交界处的两洋5海的要冲，所以是说啊，它的航空啊，它是有转机跟中转的一个枢纽价值。所以说，他买了210架的波音飞机，无论是777或787的客机，它也是强化了它自己枢纽的特色。因为你的飞机要靠得住，要新的，对不对？他们不买二手的，所以在印度廉价航空从印度开始，就是因为他们用二手机跟租借机。但是呢，卡达那些中东国家不是啊，我们不用旧的，我们不用破的，我用新的，反正我们钱就他妈多，地上挖一挖就有钱了，钱喷出来的，这是用喷的。所以在这个状况之下，他用所谓他的主权基金去运作，所以他用他的资本去寻求他自己国际局势上的平衡，对他来讲是一个很大的好处。而其他对美国的态度之所以会有差，各位你还去知道一件事情，他买了这么多飞机，你的波音能够交出那么多飞机吗？我跟你宣布我买这么多飞机，你有面子，但是实际上金额也这么高，没有错。但是我没有说我没有说你一定来得及交飞机，或是我以后不会改这个合约。我现在给你订210台飞机，你后来到了30辆，我后面70辆你做不出来，或是比较晚交接，我说我不要了，行不行？这过去就是常有的一个事情哦，各位，过去是常有，就是说我给你下一个订单，但是我后面并不会给你完完全全的收回来。比如说呢，举个例子来讲。在2017年的时候啊，那个川普去访问沙特的时候，他宣称有4500亿美元的协议，但是后来执行的4500亿里面都执行掉了吗？没有，他实际跟沙特去执行这个协议里面，只有20%都还不到，20%还是我45%加进去的。所以是说，他既然过去的4500亿里面，你只有执行不到可能1500亿。但是呢，我跟你回报，跟国家回报，就是我做成4500亿的生意，但实际上交付我就25%，我只能挣到钱只有25%，那我成本是变高了，因为我尾款没有收到，对我来说一定是伤害嘛。但是不用管，政治就是这样，我只要说我做到什么事情，他怎么付款那是他的事情。就像美国去给乌克兰军援也是一样，我宣布给你们这么多军援啊，这么多的支持，但是我东西分次发货，那你慢慢收到，对不对？你一批打掉，我再付你另外一批。那后来如果你都打掉了，那我也不给你啊，生产不出来，对不对？对不起，我们就断货吧。钱也不还你，反正是我借你的嘛，对，我也不还你，但是你钱要还，对，这个都是这样子，好吗？所以在这个状况之下，
是你要去看说他们后面执行并不容易，而且加上你后面他们还有胡塞组织啊或其他人的一些地方混乱，还有他们的以色列的问题，所以是说啊，这个场面上很好看，但实际上你能不能够完成这个交易，或者交易能不能够如实的落实，那个是有困难有争议的事情。台面上的话，我们都看看就好，我们要看他不是看他说什么，我们看他后面做什么，那这个东西就是很大的一个状况，好吧？跟各位多借10分钟的时间我们继续把这个乌克兰的问题讲完。而乌克兰这个事情啊，我们看到川普他对乌克兰是很大的意见，比如说呢，他就说泽连斯基啊，他一直挥霍美国给他的军援啊，好像就是什么呢？好像就是在撒尿一样，到处去乱撒。这个事情有没有呢？其实当然各位去知道，战争里面就有利润，有利润事情大家才要去做。而这包含俄罗斯跟乌克兰去谈判了，当然我们看到在第一轮谈判是没有成功的都是好像停火换服，好像是有一个真正进展，又好像什么都没有进展，因为换服并不是一个真正的进展，因为后来乌克兰他还是派了无人机去空袭俄罗斯在克里米亚的军事基地，然后还有弹药库，然后引发了爆炸。所以说全面停火这个事情没达成，他们只有达成什么换服，就是1000人换1000人这个状况。那是不是也符合老师上个月的预测？就是什么呢？就是说他们会签订合约，但是呢，这个合约其实like shit那个基本上你是没有办法说维持什么样的和平。那这个其实也是会应验的这个刘月总论嘛，其实还是有点价值存在的嘛，对不对？还是有点价值存在的。所以说我说5月可以做多一点，有没有做多？有没有成功？有，但是后来你要注意一下你的停损跟追损，你有没有注意到？因为像美国这次的调降评级，你有做追损的话，你可能再跌下一点，但是触发你的追损线，那么你大部分利润都可以得到，对不对？还是有它的一个实力存在的我陈老师嘛，是不是？就在这个状况之下，你说俄罗斯是不是继续试图破除，继续的慢慢去等了？也没有因为发现国际局势已经批变了中国也起来了，那么那个美国也有些手段了，那世界开始混乱了。那这个时候我们就发现到是说，克里姆林宫就有说普丁也准备跟川普通话。为什么呢？因为趁你弱的时候，我跟你谈一些事情是比较好谈的。你之前在风头正盛的时候，跟你谈什么都是白谈的，因为你觉得你天下无敌嘛，对不对？这都是没什么办法谈的。但是你在弱的时候，我可以跟你谈，是不是一定要谈出个结果？没有，谈是一种态度的展现，立场的显现。但是有没有结果呢？是另外一回事。这是我们愿意谈的嘛，对不对？你拜访客户，客户会不会给你下单？不会嘛。这是我们去拜访过就有机会嘛。那我们两边的利益能不能瞧到？能瞧到就瞧到，不能瞧到就不能瞧到嘛。比如说老师以前当那个沿街推销员，我做过很多工作推销员我从底层做起来的。我们去推销的时候遇到一些公司行号的小姐他们其实都很配合。怎么样呢？我去拜访很简单，我跟小姐换个名片，代表我来过，回去名片交给主管。我这拜访这个公司，但人家不在，是不是？这在不在不重要，重要是我有交出案子来说，我这拜访哪家公司？你看这些都是门口的名片，我换到名片，还有谁谁的名片，那主管看到就是他知道也不会说破，看破不说破嘛，这个就是一个做人处事之道。然后再说你今天有去进行，那有没有业绩那是看后面的事情，至少你有去嘛，对不对？国际谈判也是一样，我有谈，可是我不要谈成是不是？我有谈，我不要谈成这个蒋中正跟毛泽东讲那么多次，他需要谈成吗？不用谈成对，我有谈我有谈就行了。谈不谈成那是一件事儿，不一样的事情，好吗？所以说乌克兰或者是乌克兰跟俄罗斯之间他们现在就谁要去想办法，一个要抵抗美国的侵略，经济侵略，另外一个呢想要吃美国的豆腐。所以现在其实这个和谈是取决于美国你的国力的强大，美国越强，那他们越没有得谈；美国越弱，那俄罗斯就想办法占便宜，乌克兰想办法反抗。这个都是一定的。这个国际局势就跟我们生理器官是一样的，有什么地方过强的，甲状腺亢进了，你就会有其他地方去压制它，然后造成你脸肿大，对不对？你就必须吃药把它降回去。所以各方的势力就取得一个平衡，我们的人生、我们的身体、我们的健康、我们的所有一切，也都是找出一个平衡。你破坏了平衡，必然就会产生其他的一些影响存在的，好吗？我们看这个事情其实跟我们的宗教跟武术是有关系的。所以在这个状况之下，我们看印度印度这个事也蛮有趣的，我真的不知道该说它什么了。全世界都知道，印度这次跟巴基斯坦之间的战争印度是完全的惨败。但是呢，他举行了10天的庆祝仪式，这还在庆祝最有趣的事情是什么呢？他派了80个代表然后前往世界80国去递交印度给其他国家的国书。要说什么呢？他们要去世界宣讲我印度是如何战胜巴基斯坦的。派了80个特使出去带了国书去大家去大外宣，说我怎么打赢巴基斯坦了，我怎么样让他的东西像稻草一样落下，我怎么样用我印度的国威去征服了世界，所以你们都看清楚，我是胜利者，我是巴巴罗萨，对不对？我是超强的，是不是？我是什么那个什么
加特加利王，对不对？我超强的事情，是不是？我是天下无敌的，我是印度人的，开玩笑，我拥有全世界，对不对？还有精神胜利法，印度跟韩国接着这是非常类似的一个事情。那在这个状况之下啊，目前出去的80个国书啊，有50个国家不予去接见，也不予去置评。为什么？全世界都知道你输了。但是你跟我讲没输有屁用？你想说服我也没有用，因为国际看的不是你的一面之词，而是看你实际的成果在哪里。你美国再次伟大，大家不是相信你美国再次伟大，而是大家看你美国如何再次伟大，是不是？这个是明摆的事情，听其言观其行。这个不用文化不用统一，但是我们的想法是一定的，一定是看你能做什么，我才去决定我要怎么对待你。这是很重强的事情。说这个印巴冲突之后啊，它短暂停火，但是呢，会不会结束？如同我们对5月的预测也是一样的。你现在停火，以后还是复燃的，但是能不能打大？打不了，因为什么？因为印度现在的实力没有办法打赢巴基斯坦，因为巴基斯坦后面再来就是中国，就明摆的一个事情。这是之前我跟老师跟各位讲过，他们闹不大原因就是因为印度后面它是有美国在，但是美国觉得你打得太难看，我帮你等于是给自己的招牌抹黑。但是巴基斯坦后面是中国，你也看这次的坚持就知道，那个一定跟中国的教官或他们的地下组织的人在里面教他们怎么打是有关系的。而这些实战对中国同样重要，因为中国不能够对外掀起战争，台海战争也没开始，他们需要一个实际的战争来去得到经验。那很简单，那巴基斯坦战争对他们来讲就很帮助很大，他都可以把印度打了一个单方面的落花流水，而且最重要是他们的标风战机或是他们幻象2000，这些东西都变得很有用的参数。有实战经验比什么都还来重要。说巴基斯坦后面一定有中国，因为中国也需要你这个实际的战争的结果。那么在这个状况之下，土耳其也站边站，就是说印度你在打，我一定站在巴基斯坦那边。那土耳其说国力强不强，也蛮强大的它有左右在那个中亚局势的问题，而且欧洲也有影响力。说这个事情就只能是僵持在这个地方。印度不想输，但是呢，巴基斯坦会赢，但是他没有后继无力，因为他是一个被套马龙头的野马。就是已经被他马龙头了，你怎么样也逃不出主人的控制手腕里面，那是没办法的一个事情。所以无论是再怎么去做，印度会被压制，巴基斯坦也被限制住，它会不会变成世界大战，会不会变成核战争，办不到。而至于他们水库的问题其实基本上他们还是有些变化的，因为雨季来的时候你不放水，印度的水库就会垮掉。现在台湾今天下了大雨，对不对？一样的意思，雨季来临的时候，你印度你敢不放水吗？你不放水，你的水库就得垮台；你放水，你没面子；不放水，你所有水坝建设也就会垮掉。而巴基斯坦也是一样，你不放水你不放水，我现在受苦，但是过一个半月后，我的雨季就开始了。雨季开始了，那我也不见得需要你放水。那印度那时候再大放水，那就会冲垮下面的一些水位高涨，会造成一些泛滥这个事情就变成是各自的调节的模式。所以说放不放水，就变成他们最后的颜面的守卫战。放水要放到你难看，对不对？这个状况就会变成产生所以整个事情上面我们接下来不及讲到是日本的经济衰退比如说日本现在第一季度的 GDP 环比下降2%，跟我们刚才所预估的跟美国的那个经济实力下降其实是有连带的关系。那这个事情我们下周应该没什么时间更新，我们只能更新总论跟剩下运势其他多的因为还有法会，我可能比较难更新了，好吗？好，看各位有什么问题看看没有，我们就要收播了中国没打出亚洲，就不打算走出亚洲。中国已经走出亚洲，只是没有军事实力军事实力它不能够扩散出去，不是它未来不会扩散，它现在扩散对它的民生没有好处这是必须要重要的事情。各位去知道一件事情中国现在再强大，它也没有唐朝时期强大。唐朝时期是什么样的时期呢？我们讲李白好了吧？唐朝的李白是哪里人呢？他不是汉人，你知道吗？他是那个什么吉尔吉斯人，你知道吗？就是他是中亚人，他不是中原人，他中亚人，所以他当不了官。他当不了官，现在唐朝之前的制度就是你不是汉人，你不是我们的中原人，中原系列的民族，你不能当官。而李白是吉尔吉斯人，你可以想出来他是中法然后闭眼的吗？你想不出来对不对？他大概就是中法闭眼那种一看就知道是那个什么中亚人的状况他不是中原人，是中亚人，对不对？如果你吉尔吉斯那时候唐朝版图对不对？还有就是说那个越南，对不对？越南在唐朝也是他们也是中国版图之一说唐朝叫什么呢？唐朝我们就有2个形容词，一个是盛唐盛世唐朝，第二个是巨唐就是巨大的唐朝。所以说那个时代现在跟现在时代是不一样的不一样的。讲个笑话是什么呢？这个唐三藏岳老师是写《西游记唐三藏他去西天取经花了4年的时间，
回到长安花了8天的，回到台湾花了8天的时间。为什么？因为他在西行的过程之中，唐朝一直扩张，这走8天，他就回到中国境内，就唐朝境内了。原来过去的国王好友，在离开之后就被征服了，很惨。哎呀，我们要善待这个圣僧啊，就等你回来，回来之后就妈被唐朝干掉了，没了。这世界都变得很有趣哦。这整个环境啊，你要知道这个区域上面它有必须要限制的一个牢笼在，国界就变成一个牢笼，这也是一个在的地方，好吗？投票率正常没有出来，这个其实大罢免那个事情，怎么大免有没有成功，对台湾经济都没有影响，我们台湾只能往下，没有往上的空间啊，没有啊。说白了，我个人的看法，我的粗鄙的、愚钝的、愚蠢的、没有智慧的看法是，没有统一，你没有经济；统一了，你只是不下坠，但是你也好不到哪里去，好吧？大概就这样。然后上年纪的时候，偏见是会有的了，好吗？美国登月计划，它还是会成功的。唐老师试过，我试过修骨醋鱼啊，不要去试，好吧？我试过，他妈有够难吃的，我这辈子第二难吃过的鱼就是那个鱼，好吧？真的是有够难吃。第一难吃是什么？第一难吃是我在马来西亚吃过一个那个鱼，哦，土味好重。修骨醋鱼在你还一点点鱼的味道，但是那是上次我去前几年我去马来西亚吃的，那完全没有鱼的味道了，都是土味。那个厨师不会做，土味是可以消掉的，好吗？台湾很有钱，第二个一涨再涨，就是你涨价的钱要给别人花。我们电费涨价给别人花的，不是给国家花，给国家花我甘愿，但是国家拿去买绿电的时候，他给谁花？这各位去想，我不知道，我就是个愚蠢算命的一个笨蛋，我不知道，好吗？好，来，郭德纲可以学起来。好，那现在跟大家好，那最后我们还是说一下哈，好，最后时间了，我们今天的主题先讲完了哈。周二我们要停止截止补财库的登记啊，1年我就一次。以后你跟我讲你想补财库，是不是等到秋季的补运法会？我真的补运是补运啊，补财库是补财库，这是两回事情，你不能放在一起。接下来我们下一个法会就是我们的中元普渡啊，我们普渡要回向的，那是另外一回事。你对你自己好的，那就是补财库。补财库这个东西不用讲太多吧，也没什么复杂的，五路财神补财库，这还需要复杂吗？没什么复杂的，懂就懂，好不好？懂就懂。第二个就是我们在法会结束啊，当天或隔天啊，我会发 LINE 跟朋友前去公告，我们会把20个成名玉啊，就是小块这个成名玉，好开卖啊，无论你在哪里，我都给大家一视同仁的发售经验。那运费可能会稍微变一点，因为现在的国际运费不一样，但是你一次只能买一个，所以说就不建议海外的朋友买了，因为你的运费成本会比你这一块商品的价值来的高。那我就觉得对来说有点不上算，因为过去你可以买5个一起出去，然后囤着。对不对？5个、10个人都有买过，但是现在你只能买一个，因为我要照顾到尽可能有缘人啊，你不能让一个人买完，那个这还是不行的。所以说呢，就20个，以后会不会增加，就看我有没有买到东西，我有没有存到钱去买到设备来更新啊？没有存到钱，我没办法，这个现在真的没钱，好不好？我这频道真的是没什么多余的钱，好吧？还就是说我们下周啊，老师会开始，希望各位去预约哦，元成功跟风水课程的报名。那至于实际情形啊，请等我公布出来。我记得在下礼拜就把它做出来。然后下周六是我们直播大灾问，下周六晚上9点是我们这直播大灾问，不会在礼拜天。礼拜天我已经在深圳了，深圳我是没办法直播的，只能录播。那既然要录播，我已经前一天录播。我既然前一天录播，我不如前一天跟我讲完嘛，那不是实在一点嘛，对不对？所以说，如果你在广东的，然后那个时候跟老师想约的，那请跟老师个人去联系，好吧？那能不能去其他地方看状况？看状况，因为我那边事情有些公差事情要办啊，所以我大概待个10天左右的时间啊。那有几天在广东有事情要办，那之后就看我们时间去其他地方，好吗？真的去玩是没办法，因为我还要回来备课嘛，很多事情。好，那就说我们今天的直播啊，到此这样啊，该报名的去报名，该做什么的做什么。感谢各位今天收看，我是陈老师，感谢您一路的支持与爱护，我们下周6见。好，结束。